谢主，我们再一次的在这边能够存活，继续的来明白他的真理。刚刚在听牧师读这个家谱的时候，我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感受。因为呢不是实体聚会，所以呢我也不能够看到你们的表情，但我猜呢很多人会觉得不理解啊，听起来好像有些的乏味啊，有些的枯燥。我想大家呢会很纳闷，为什么要讲这个家谱呢？今天是我今年2021年第一次的讲道，那我特别想要分享新的一年新的开始对我们都很重要的，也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信息。好像从来还没有一次讲到就是像这一次我预备的时候是非常的困难。为什么呢？因为我有太多要分享的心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希望分享给大家的，但是不知道怎么样的切入。面对眼前的这个经历疫情还有这么多的混乱，还有面对那么多的这些的问题，我有很多的这个微信群，也是我传福音的一个工具，看到很多群里面很多的激烈的争论，也看见很多人是站在一个真理的制高点来坚持己见的，特别是那些的语言很犀利针锋相对，有些时候是有一些冷嘲热讽啊，就是虽然说我们基督徒呢希望是唤醒那些沉睡的人其实很多的群里面都是基督徒的群，里面呢也有慕道友我们的基督徒呢想传福音，想唤醒沉睡的人，想为真理发声，但是我想呢这样的一些的方式呢很难震醒那些沉睡的人。我想沉睡的人呢会觉得很嘈杂，想换个地方继续睡。所以很多的家庭的纷争它的结果是什么呢？很多的争论，很多的都是我对你错。所以那个结果就是离婚。离婚其实我想就是在换一个地方继续沉睡，继续过他想过的日子所以呢很多的各种的以离开来解决问题离开教会，离家出走，离开微信群等等，我们这个世界好像就是用离开来解决问题在一些指责这个发生的这样的一种声音里面，我听到的有真的是有些时候呢就是不免有一些自意的一些的杂音也许呢是对的一个认知的观点，但是我感受到的就是没有怜悯的一种恩典在其中的时候呢，我们的真理，我们所说的这些的道理非常的对，但是就变成了很冰冷很压抑的一种叫做律法主义，可能也不太确切，就是那一种的气氛让人很冷很冰冷，而不是一种的温暖的让我能够悔改的一种的氛围就像我感觉哈，就像我们开车的时候，有些时候呢到傍晚面对那个阳光真的是非常的刺眼，阳光是非常好的，但是如果太刺眼了就让人看不清楚前方的路况。因为我们每个人呢都在不同的认知的标准当中在分别善恶，所以我就感觉哈有一些很复杂的沉重，直到有一天我很早起来在伸手不见五指的一个黑暗当中祷告的时候呢，我的心里就被点亮，神让我看见马太福音第一章的家谱，我心中呢就涌出了说不出来的激动，神很奇妙就透过这个家谱对我说话，这个家谱讲述了一个世界最震惊的最惊奇的一个故事。一个人呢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我们有许多的故事这个家谱呢
是我们人生当中一个最惊奇的一个信息在里面，所以让我非常的感动、激动，所以也是一个让我有了这样的一个讲道的题目，就是最震惊的一个家的故事，是真理与恩典的一个救赎的福音的信息，实在是一份世界上最惊奇的一个家谱。这个家谱里面蕴藏着一个宝藏，隐藏着我们的一个生命之根。这个家谱所说出的信息呢，会颠覆我们人生的认知。我在微信群里面，我看见在这些讨论探讨的时候呢，有一句话，我看见我很赞同这样一句话，他说，这个世界上最远的距离叫做认知差异。但如果我们明白这个惊奇的家谱当中所表达的这个信息呢，就可以让我们这个认知的这个距离要会缩短，止息纷争，因为这个家谱给我们看见分别善恶的主权在神的手中呢，在谁的手中呢？是在耶稣基督的手中。这个家谱是让我们很清楚地看见分别善恶树到生命树的一个寻根之路，是一个选择生的道路，是一个救赎的道路。所以看见福音要救一切悔改相信的人，无论他是谁，这个家谱是一个福音的信息，这个大好的信息是关乎万民的。所以当我们看这个图片的时候，就是分别善恶树，那个是神禁止我们去吃的，但是我们今天从亚当夏娃开始，我们就违背神，然后这个分别善恶树，这个分别善恶是神的权柄，但是我们人拿过来就站在我的立场，站在我的标准，所以在世界的无常当中呢，我们就产生了很多很多的纷争，特别是在疫情里面，很多人呢，在这种的不能够相聚的时候呢，就回到了家庭的生活当中，每天不是早出晚归了，而是在家中工作。所以2020年我们每个人呢，每一个家庭都有许多不同的故事可以回味和述说的，相信2021年呢，仍然有许多的故事是我们不能预料的，到2022年的时候我们又可以回味述说。所以一直到我们面对面见主的那一天，我们这个在地上的人生旅程当中呢，一定会充满了形形色色的这些不同的故事，不同的每个人，不同的每个家庭，一定有一个不同的人生和家的故事。林肯曾经说过一句话，说人生像一篇文章，不在乎长短，在乎内容。人生的故事呢，就如同谱写这个乐章，可以把许多看似很偶然的事情和很多不能够预料这些突发的事情呢，就变成一个主题，然后呢，就记录在不同的这个生命的故事的乐章里面，就像这个作曲家的来谱写这个奏鸣曲的主旋律，人生故事离不开我们家的故事的主题。这个家庭非常的重要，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家，人生就是在不断的在谱写不同的家的生命的故事的乐章。每一个鲜活的一个家庭一定有许多的故事，但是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世界上最惊奇的一个家的故事。我以前是学艺术专业，所以我对美呢很敏感，所以什么才是一个可以被称为美的人生呢？我非常关注。那图片上面的这个美字呢，阳大，阳在一个人身上显大的时候才美，同样一个家庭如果没有替罪羔羊耶稣基督的生命的时候，我们的家就是冰冷的，我们的家迟早有一天是同床异梦，总有一天有分裂。各样的家庭
都有很多的问题，因为没有羊的生命。究竟什么是美的定义呢？不同的人，不同的认知的定义。生活当中呢，对审美认知的这个不同呢，也会带出许多不一样的生活的方式和分歧。对于人生观、价值观的这些不同的认知呢，也会带来不同的家庭生活的一种模式。比如我们都很清楚的，就是看到中国人的家庭生活的模式，包括家庭教育，其实这些的理念哈，家庭的生活的方式呢，和北美的家庭生活的方式，包括家庭教育，还有呢，就是跟犹太人的家庭生活模式，以及他们的家庭教育的方式呢，非常的不一样。所以，人对美的这个定义和认知呢，和人生观、价值观都有关系。所以这些的不同呢，就带出了人生不同旅程的这些的方式、这些的经历。所以很多认知的不同呢，这些分歧就造成了许多的纷争。在英文的 beauty 也是美，那么这个字呢，它来自希腊文来自希腊文的这个 kalon 是呼召的意思。那好像是一个生命的故事当中，一个美感的经历，我们会经历到一种神对我们心灵的一种启示就是对我们内心极其复杂感受的一种的心灵的诉说。我以前不太仔细看这个家谱，相信大家跟我一样，就是每一次看家谱的时候呢，你就会略过去。但这一次非常的不同，神借着家谱对我说话。所以这一次呢，这个家谱里面我看到的是一个信仰寻根的路。我们人其实都是要寻根的，我们要知道我们从哪儿来，我们究竟是谁。所以我就在家谱里面看见一个家的故事，一个特别让我觉得非常让我感动的一个故事。我把它称为是一个最震惊的跟你我都有关的一个故事。所以这个家谱不单单是在马太福音里面一开始的一个家谱而已，这个家谱跟你跟我非常的有关系。所以今天我特别的要分享呢，就是这个家谱是我们原生家庭的我们一个根，一个根源。我们今天常常在追溯原生家庭对我们的影响，今天这个家谱才是我们真正的基督徒的原生的家庭的根。我们常说落叶要归根，就像是我们漂泊了已久的可以盼望归航的一个港湾。所以我们这个家非常的重要。那这个家谱就像是一个在漫长的寻根的旅程当中的一个真实的记录。那这个家谱呢，让我非常激动的是什么呢？所以我特别的感受到，就是我希望借着这个家谱开始我们新的一年，我们的小家庭的生活和我们教会的大家庭生活的一个起点。那我看到家谱带出的是一个关于家的一个颠覆我们认知的一个信息，就是一个人永远不会衰微的一个信息，就是福音的信息。福音信息是一切生活的基础，也是我们人生画面的一个底色。没有这个福音，你我都不在这边，我也不可能在这边来分享。所以人生之旅最精彩的就是有着深刻的盼望的一个信息。这个家谱充满了这样的一个福音恩典的故事，这个故事对你我都是一个至关重要的。我想很多的纷争表面上看上去是不同认知、不同人的一个性格对同一件事情的从不同的角度的一个认知问题，但其实呢，是因为我们对福音本质的一个认知的问题。好像我们好像都知道福音的内容，好像觉得很浅，但是当我们在真实的生活里面，我们不能够活出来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是头脑上面的一个福音的知识，而不是真的明白。
所以神就让我们用一生的时间，也允许许许多多的事情发生，让我们能够明白究竟以福音为中心的这个生活，包括家庭生活、孩子教育，这个职场，所有的这一切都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改变。那我们的新的一年，我们再一次的向自己的心来反省，马太福音这个家谱究竟要对我们说什么？这个信息贯穿我们人生的一切，所以对福音的这个信息，如果我们不屑一顾，我们以为我们懂，我们以为我们特别清楚的时候，其实呢，就会产生很多很多的偏差，将这个真理啊，甚至被遮盖起来，影响我们的教会生活，影响我们的肢体之间的这个关系，也影响我们的家庭生活，小家庭、大家庭。我们基督徒都知道，我们有三个家，一个是我们的小家，一个是教会的大家庭，一个是我们天上的家。所以我们在地上就是自己的小家，还有教会的家，都是我们自己的家。这个家里面需要福音，我们才可以在这个家里面合而为一。那有许多的文学作品哈，在我特别喜欢看小说的这个习惯里面，我就发现哈，文学作品里面呢，就是描写一个人的身世呢，是让人的心呢被牵动呢，就是主人公他的身世的一个奥秘。所以有许多的这个艺术的渲染的这些离奇的描述呢，是我们很多时候很喜欢。然后我们喜欢这些情节呢，就会像看那些电视连续剧或者是小说呀，也一直的要读下去，一环套一环的来牵动我们的好奇心看下去。但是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家谱的时候，很少有人喜欢读家谱，很多人会觉得它没有一个艺术的手法的描写，好像很枯燥，好像不知道跟我们说什么。但是你好，现在不下雨对吗？有许多的名单，很多的这些名字我们就匆匆的跳过去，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我们不知道他们是谁，所以除了感觉没有什么样的这个生动的文学的色彩以外呢，好像因为觉得这个家谱没有跟我有切身的关系，这个是一个误解，所以我们不知道怎么样把家谱用在我们的实际的每一天的很真实的生活里面。我们这个年代啊，大概没有什么人关心自己的家谱，没有兴趣，也没有时间，好像停下来啊，我们都匆匆忙忙的这些繁忙的生活哈，我们很难停下脚步去寻求我们家族的那个家谱的根，而且我们的上一辈也没有留下来这些家谱。就像我爸爸，他其实不姓高，我应该姓姚的，他本来姓姚的，那么因为他去解放区当时要化妆，所以他就长得很高，他个子很高，所以他就改姓高。所以这一代，我们这一代根本不知道我爸爸之上那一辈的那些家谱的事情。我们对圣经中的这个家谱呢，很习惯性的就是没有兴趣，我们挑我们感兴趣的。有许多孩子读启示录特别感兴趣，因为他们好奇想知道这些说的是今天的什么样的事情。所以很多人跟我说呢，他们搞不清这个家谱里面人的名字究竟是怎么样一回事，也记不住，因为家谱当中这些人呢好像跟我们没有关系。但是如果有一天你突然发现，这是我的家谱啊，这是我自己的家谱啊，这就是那一天早上我心里面被点亮的，非常的开心，就是我，这是我的先祖的家谱，跟我有关系的，跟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关系的，我们就会非常有兴趣的来思想这里面要对我们说什么。这就是今天我分享这个家谱的一个原因，因为我很激动的发现这个跟我有致命的关系他对我说话，是我在基督里的这个生命的根，这个家谱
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一个最惊奇的一个故事的一个描述、一个真实的一个历史，是交代我是谁，所以它可以揭开我们生命的来历、也揭开神的一个伟大的一个救赎的计划。所以在新的一年，我想跟大家分享我们常常忽略的这个宝贵的家谱当中蕴含的神特别的最伟大的一个福音的信息，看似简单的一些名字的罗列，但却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信息，与我们的家庭生活、教会生活都息息相关，是我们教会大家庭合而为一的一个生活的根基。所以我在看这个家谱的时候呢，里面那些人物都活起来了，不是一个死的一个名字、一个文字，它是一个有血有肉又真又活的跟你我有关的人。所以我们今天来看马太福音第一章的这个家谱呢，里边啊真的是啊藏着非常惊奇的一个福音的信息，一个福音的盼望。所以在疫情当中，有人说疫苗是一个曙光，但是疫苗解决不了死亡的这个问题，解决不了死亡的阴霾，这个曙光驱散不了阴霾，只有福音，只有这个家谱里面所说的这样的一个福音才可以是我们人的一个曙光。希望疫情和世界啊，这一切的动荡可以催逼到我们进入福音真正的一个盼望当中。从旧约过渡到新约，中间有400年神的一个沉默期，因为人的悖逆，没有神任何的一个信息，所以人经历了漫长的寻根的道路。以马内利恳求降临的这个歌呢，人们已经唱了很多年，终于来到了新约，新约就以家谱开始，就开始了一个新的一个盼望，这是非常激动人心的。所以马太福音是经过了400年黑暗的时期，然后开启了新约的第一卷的书。这个家谱是马太福音的一个开篇，尽管这个四福音书都记载了耶稣在世的这些事情，马太福音呢却用了一个以耶稣为旧约圣经当中上帝所应许的弥赛亚的这个角度、来看他的生平，看他的这些教导、所以呢马太福音就常用这个、旧约预言与耶稣生平呢连贯起来，然后扮演了这个旧约跟新约之间的一个桥梁。因为耶稣是弥赛亚，所以马太福音特别的强调他有权柄去解释上帝的律法和天国的福音的信息。这也是马太福音这个家谱的最尊贵之处，就是耶稣基督他是天国的君王，这是一个王的家谱。这个家谱让我们知道我们的根在哪里，就是耶稣基督是我们这个生命的根，他是宇宙之王，他是我的这个生命的根。那当我们知道耶稣是谁的时候，我们才理解他所说的话，他所做的事情，才可以让我们今天怎么样来寻根，来跟随他，来面对今天所有的问题。那马太福音的作者马太呢，在他的这个寻根的旅程当中啊，他寻到了。我相信我们今天有许多人寻到了，还有许多人在寻找。马太呢，他知道耶稣是谁。这一幅画呢，是米开朗基罗画的。那这个这个马太呢，他是一个税吏，他是当时的这些人非常鄙视的一种人。我们今天我们知道这个中国的汉奸是被人唾弃的。那这个马太呢，他是一个油奸，也是被唾弃的。所以在他这样的一个罪人，他这样的一个人，最后呢成为传道人，成为耶稣的一个亲密的同伴。当耶稣进到马太这个税吏的家吃饭的时候，法利赛人批评耶稣说，
你进到加尔这样的一个罪人家里面去吃饭呢？这是当时看为很可耻的事情，所以马太在人的眼中啊，非常的败坏。所以他的这个财富呢，是建立在人对他的这种鄙视当中，他来赚钱，所以是一个非常无耻的一个罪人，在当时就像是被世人呢唾弃的。可是耶稣呼召他的时候，这幅画你就看见，他都怀疑耶稣你是叫我吗？我怎么能配跟随你呢？但是他就毫不犹豫地从税关上走下来。这一幅画就刻画了当时的一个场景，也刻画了这个马太他当时的一种的心境。那神的福音的恩典就是这样没有理由的临到了这个罪人马太的身上，给了他安息，给了他平安。所以耶稣他这样的说，所以这也是马太在马太福音里面他用的耶稣的一句话，他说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这样就必得安息，因为我的轭是轻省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的，我的轭是容易的。所以马太的生命因此改变了，所以他写出了这样的一个惊奇的马太福音的这样的一个信息，让我们今天可以无数次的去回味里面要跟我们讲的信息，就成为我们今天我们生命改变的一个盼望，一个力量。所以马太一开始就介绍耶稣的家谱，他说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他一直追溯到亚伯拉罕，这就把我们带回到大卫的约。在撒母耳记七章十二节十三节这里面呢，神应许大卫建立家室，他说你的寿数满足，与你的列祖同睡的时候呢，我必使你后裔接续你的位，我也必坚定他的国。所以这里面记载的就是应许大卫要建立他的家室，并且说呢，就是他的子孙呢永远坐在宝座上。从这个应许里面，大卫就知道弥赛亚会从他的后代子孙当中生出来。在大卫以后，有许多的先知哈都认为，那坐在大卫宝座上的弥赛亚就是大卫的后代。马太指出呢，就是他不但是亚伯拉罕的子孙，也是大卫的子孙。马太福音的家谱就是一个这样的王的家谱。这个家谱这个字啊，在希腊文吧，家谱在希腊文的这个意思里面呢，有起初的意思，就像创世纪一章一节里面说，起初神创造天地，这个起初，那家谱也是一个开创新世界的这样的一个起初，一个开始。马太为什么一开头就写家谱呢？我相信马太一定他有这样的一个用意的，用家谱来开始一个新约。耶稣基督的家谱是一个新的开始，这是一个国度的，神的国度的一个家谱，也是世界之主的君王的一个家谱，它是一个世界之最的一个家谱，也是今天我们所有儿女我们的家谱，家谱的一个根。那神用这个家谱要对我们说什么呢？耶稣他所做的事情就是一个福音的一个生命的一个见证的故事，也是我们教会的故事，对我们今天就是非常的至关的一个重要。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家谱，他怎么样将耶稣的这个福音给揭示出来的呢？是怎么样一个惊奇的一个故事呢？它惊奇在哪里呢？马太福音的主题啊，它是什么呢？我们大家基督徒都知道，马太福音的主题是讲君王，是讲耶稣是天国的君王，所以一开始他就用这一份天国君王的一个家谱来说耶稣最惊奇的一个生命的故事。
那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这一句话就对我们说话。这个家谱为什么要从亚伯拉罕和大卫说起呢？因为亚伯拉罕和大卫他们都接受了神的这个约的应许，这个家谱要证明耶稣就是来是神向亚伯拉罕和大卫所应许的犹太人所等候的大卫的子孙弥赛亚君王。那这个家谱呢，把我们就带回到神那个时候呼召亚伯拉罕的那种情景里面。马太福音是写给犹太人的，所以呢比其他的福音就更多的使用大卫的子孙来称呼耶稣，因为他有王的血统。这一个称号呢在犹太人的心中就是意思就是宣告主耶稣是神所应许的那一位继承永远宝座大卫的后裔弥赛亚。那耶稣的希腊文希伯来文是约书亚，这个是约书亚的希腊文，意思是耶和华拯救。那他降生的使命是救赎，将要把自己的百姓呢从罪恶当中救出来。那基督是希伯来文弥赛亚的希腊文，意思就是受膏者。所以福音呢就包括这两方面，耶稣基督，耶稣他是救主，基督是主，所以我们的福音就包括了他是我们的拯救主，也是我们生命的主。他降生是要做天国的君王，所以按照这个希腊文原文，耶稣基督就是新约圣经当中第一个名字，也是最后一个名字。所以新约呢是从耶稣基督开始的，一切的新约里面的恩典跟真理都是从他来的。所以在这个启示录，我们在现在读的时候，这个在读启示录一章八节里面就说他是阿拉法，他是首先的，他是末后的，他是初，他是中。那我们看家，我们就可以看出家谱的惊奇的之处的这些的信息。那亚伯拉罕是谁呢？他是我们的信心之父，是我们的祖先一辈一辈的往上推。基督徒的那个祖先是谁呢？我们的信心之父叫亚伯拉罕。那他因为信称义，他也因为信存活，所以耶稣基督这个福音在亚伯拉罕身上就活化出来。所以在创世师母你把这个开一下就话筒。刚刚一直都没有话筒啊？没有，刚才有，就刚才。好的，你不知道怎么样给那个关上了。好的，好，那这个亚伯拉罕哈，好，那我们看哈，这个亚伯拉罕是一个非常非常软弱的一个人，这个但是现在他却是我们的这个信心之父。他怎么样软弱？他两次为了保住自己的性命，他竟然出卖自己的妻子。但是他因为顺服神，所以呢，今天成为我们的信心之父。那这里面，家谱里面呢，还有以撒，是亚伯拉罕和撒拉年老凭着神的应许生的儿子。他的性格呢，非常的温顺，默默无闻，看起来是微不足道的这么一个人。到晚年的时候呢，他还把自己双胞胎的儿子还认错了。所以你看家谱里面的人每一个都有他的特点，但是都很软弱。雅各呢是一直的与神摔跤，性格诡诈，常常欺骗，但是也被神改变，因为他的名字最后从雅各改为以色列。所以很多人误解啊，就是神为什么要拣选以色列呢？经常有人问我，就是为什么神拣选以色列呢？我常常告诉他们，其实神啊，没有拣选哪一个国家，哪一个地方，哪一个国家，哪一个地方都不重要，是重要的是人。所以他选择的是一个人，
然后建立的家，建立的国，建立的土地。所以这个雅各非常的诡诈是一个今天我们觉得这个很多这些小聪明的人哈，很诡诈的人，就是我们很不喜欢的。那里面还有犹大，犹大他也不是长子也没有什么可夸的能力。然后呢，还有这里面呢，你还看见一些的特殊的人物，就是他玛女人这个他玛呢要为他的丈夫存留这个后代，留后假装成为妓女，跟犹大乱伦，然后生了两个孩子。那个里面还有呢，就是路德，就是这个这个路德呢，他生了伯阿斯。这个路德呢，这个里面这个我们看见哈，有路德，有拉合，这个从拉合生的伯阿斯，那伯阿斯从路德，然后又生俄贝德。所以在家谱里面，你留意这个女人呢，拉合，拉合是耶利哥城的一个妓女，她帮助以色列的探子获救了得救了。然后从家谱当中呢，妓女拉合的这个故事呢，就可以把我们带到约书亚记的第二章里面。那在约书亚记第一章结束的时候呢，约书亚就是很快就要带他们过河了，但是第三章呢就写过河。但是在这个之中呢，第二章好像不重要，但是第二章是非常的重要我们明白约书亚记第二章，我们才能够明白约书亚记。犹太人呢，就马上就要进入流奶与蜜之地了，用智慧来吩咐这个探子呢，来去探探这个情报如果啊，因为这件事情他们得胜的话，人们就会归功于这些探子们探探这个情报回来是用人的智慧得胜的。但是第二章正好告诉我们呢，探子很无能但是有一位的外邦的妓女拉合确实说了一个重要的话语，就是我们一听见这些事心就消化了，因你们的缘故并无一人有胆气，耶和华你们的神本是上天下地的神。其实这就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神学上面的一个引言，就看到了以后这些大大小小的战役，他们的力量不是以色列的这些将军，而是神。这就是家谱给我们看见这个拉合的故事，给我们带到这个旧约里面。那这个另外呢，就是路德，路德是一个摩押的妇人，摩押人是被咒诅的，那她跟着这个婆婆的神，她竟然做了这个基督的先祖，就是因为她凭着信心跟随这个婆婆所相信的神。然后呢，继续看下去，就是大卫从乌利亚的妻子生所罗门，乌利亚的妻子啊叫拔示巴，可是这里面没有写她的名字。为什么呢？因为他是大卫犯淫乱和谋杀罪的时候的一个结果，这里面表达了神的一个公义。所以大卫犯罪娶了乌利亚的妻子，但后来他真正的一个悔改，神就赦免他。所以从这些的名字上面，就能够把他们的事情把他带出来，然后看见神一个浩大的一个恩典。这四个女人呢，居然出现在这个家谱里面在下面的这个家谱里面呢，有很多的君王，只有这一处称大卫为王，那说出了王位是由他开始的。那主耶稣将继承神应许给大卫的这个永远的宝座呢，是从他玛到拔示巴。这四个被列入耶稣基督家谱的女人呢，看起来是非常非常的卑微的女人而且是罪人，记录着他们罪的这些卑微一般来说呢，犹太人的这个传统当中，女人的名字是不会出现在家谱里面的。
神把他们放在这个家谱当中，要跟我们说话。这个是神给我们的一个信息，一个特别的之处。神的恩典可以就是真的是超越一切，超越人的软弱，超越人的罪。在君王的家谱里面居然有这样卑微的女人，有这样的罪人。这是一个世界的家谱看不到的。因为什么呢？世界的家谱都是把荣耀给人看的。为什么世界上面的家谱不能够容忍这些的罪人和卑微的人呢？因为会玷污这些尊贵的圣洁的尊名啊。所以很多有荣耀的这些家族，他们不会有这些的罪人。耶稣却是屈尊进入了这样一个那么卑微、那么肮脏不洁的一个家族的家谱当中，一个圣洁的、一个崇高的主竟然呢进入到这样的一个罪人的家谱当中。再往下看，所罗门生伯罗安罗伯安，这个罗伯安生亚比亚。那罗伯安在位的时候呢，就分裂成犹大和以色列两个国家，但神因为大卫的缘故呢，仍然叫他的子孙在耶路撒冷接续作王。那七到十节里面就从这个罗伯安到约西亚一共记载了十二位的王，其中有六个善的，六个恶的，善父生恶子，恶父生善子，就是神要借着这些满了残缺的人、软弱的人、罪人，成就他永远的计划。这个在人看来是不可能的这个事情，居然变为可能，这个是神的一个全能，神的一个恩典，神的一个福音。所以十二节以后的这个家谱当中呢，都是卑微无名的人。那么在基督就是从他们而生的，这一些人都是不耻的人，都是被这个世界看为是大罪人，非常的污秽的人。在马太福音第一章十六节里面说，雅各生于约瑟，就是玛利亚的丈夫，那称为基督的耶稣是从玛利亚生的。所以整个家谱呢，它是以父系为中心，说呢谁生谁，某人生某人。但是到了耶稣就说呢，是从玛利亚生的，他由童贞女而生是一个女人的后裔。所以这样呢，有一节经文后面就说，这样从亚伯拉罕到大卫共有十四代，从大卫到迁至巴比伦的时候也有十四代，从迁至巴比伦的时候到基督又有十四代。这是一个转换的句子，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信息，就是来强调耶稣是由亚伯拉罕和大卫这一条线出来的。所以马太就特意的不是以人的名字为分界点，是以这个被掳的事情为界限，就表明了基督才是这个君王这个时代的一个终结的人，他是来继承大卫王位的。这三个十四代就代表了旧约犹太人的三个时期，从列祖到君王，从君王到败落，最终到基督。这就是一个人类历史的一个进程，是我们人生的一个旅程。最终基督是得胜一切的败坏，得胜一切的人的软弱，得胜一切人的无能。所以我们最近在读启示录的时候，我们就最终看见神一切的得胜。那马太福音的家谱呢，实在是与众不同的。这个家谱跟我们今天有什么关系呢？这个家谱常常是被淹没在整个的圣经当中的，就像是一片森林哈。我在读这个家谱的时候，我就想到如果一片森林，我们不会注意一个非常不起眼的一棵小树的。但是神呢，他是森林的创造主，他关注每一棵树，无论大小，他爱惜每一个生命，每一个人，每一个家庭，每一个教会。
所以当一个家庭出问题的时候，常常有这个婚姻出问题的这些朋友来找我，我非常的心疼。因为什么呢？我知道神爱每一个家庭，每一个教会如果出问题了，神最痛苦，每一个人出问题了，神难受，神难过。所以圣经里面每一个章节都是神那个对我们的一个一个叫做爱的一个情书一样，它跟我们是有关系的。所以每一句这个神的话都是神的默示就是像这个提摩太后书里面说的，这个圣经是神所默示的，他就把这个默示，把人的这个奥秘，把人的这个问题都赤裸敞开揭示出来。所以这个家谱是对我们的心说话的。这个家谱的题材呢，其实它从文学的题材来说呢，它不是诗歌，也不是散文，也不是小说，它是属于一个历史的记叙文。这就是说明了一个真实的历史在家谱里面，它不是一个杜撰的，也不是虚构的。家谱告诉我们一个很真实的一个福音的信息，叫我们看见所信的那一位是何等的信实，何等的怜悯呢？那尽管人很多的问题，很多的罪，很多的残缺，但是神总不背弃他跟先祖亚伯拉罕所立的约，这个叫做忠心于约呀。我们人是一个管家，我们人要忠心，可是我们人常常的背弃，一点的不顺心，我们就离神远去。但是神永远不会废掉这个约。所以马太一开始就说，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所以这个约对我们今天，我们纵然失信，它是可信的。所以他道成肉身，进入到我们这些悖逆失信的这样的一个罪人的当中，这个家谱就是给我们看见将来有一天我们对神的这个回应也会记载在家谱里面。这个家谱是我们基督徒的一个家谱的一个根，我们是这个家谱的一个延续。那今天我们怎么样来延续这个家谱的记录呢？就像传道书所说，少年人呢，你在幼年时当快乐在幼年的日子呢，使你心欢畅，行你心所愿行的，看你眼所爱的，却要知道为这一切的事神都必审问。所以这是我们必须在新的一年要思想的，我们怎么样面对这个家谱一个延续的一个经历，这个是我们自己要选择的，我们如何的延续这个家谱。所以每一天的生活当中，这个家谱的信息跟每一天我们都有关的。我常常看见有一些朋友特别喜欢交换这个名片或者呢当自我介绍的时候呢把我们的简历写得非常的美，非常的漂亮，把我们最辉煌的职位都写上我们其实我们的这个世界的这些认知呢，就是高抬自己的尊荣和地位我们常说呢，水往低处流，人往高处走，但是耶稣颠覆了我们这样的一个认知，他降卑到最低点，他进入到妓女的家谱当中，进入到一个杀人犯的大卫的王的一个家谱当中，他进入到这些罪人的家谱里面，他并不忌讳他的名声被玷污，他降生在肮脏的马槽里面，成为一个弱小的一个婴孩，最后他舍命在羞辱的十字架上。这就是颠覆我们认知的一个最惊奇的一个故事。耶稣基督的家谱让我们看见我们今天的认知完全错了，我们世俗的这一切错了。在这个漫长的一个人生的旅程当中今天这个家谱把我们带回当初上帝对亚伯拉罕的
一个伟大的呼召，就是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我必叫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你也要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与他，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这个呼召也是对你我的，对我们今天的教会一个神圣的一个呼召，全地都要因教会的存在被祝福。这个家谱是教会的一个福音的信息，是我们教会的这个家的一个根。如果我们看不到神这样的一个荆棘之处的时候，这个实在是我们会在生活里面常会软弱，因为看见人各种的问题，所以我们在软弱的时候，神早已经为我们预备了丰富的恩典。你从家谱里面，你看见这一些人，你就看见我们的盼望在哪里。很多时候我们看不见神的作为的时候，我们就心中昏暗，就像时钟。这个时钟呢，一般有三条针的，我们常常能够看到呢，在走动的只有一条，其他两条我们的肉眼常常呢就是看不见的，看不见他们在动，但是我们都知道他们在走动的。上帝的这个工作很多时候就像是那个时钟的分针和时针，人看不到他的作为，但是当我们仔细研读这个家谱的时候，你就知道他从来没有停止过在我们身上这个延续家谱的工作。这个家谱是一个永恒的我们的家的这样的一个家谱，他要让我们延续在家谱当中，我们有份在他的这样的一个伟大的一个救赎的计划当中，他让你我可以在家谱当中存留。所以我们就看见这个神的这个计划就像是一条红线一样，这条红线很多时候我们都看见好像要断掉啊，就从亚伯拉罕啊，这个神应许他生孩子，他到100岁才生啊，所以眼看没有盼望，好像没有办法啊，有这个信心的，但是神的应许永不会改变，似乎看起来没有办法了，但是他会从这个家谱里面，我们就看见很多时候啊，这个很多时候我们死于这个被掳的危难的时刻，但是都不会改变神永恒的一个计划。这个家谱给我们看见很多绝处逢生的奇特的经历，这些人都是啊，就是不堪一击的，随时就是这根线呢、啊，这根救赎的线呢就会断掉，但是没有。就像哥林多后书4:7-10里面所说的哈，因为其实保罗认识耶稣是谁，所以他才有这样的把握，他说我们有这宝贝在瓦器里，要显明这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我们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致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丢弃，打倒了却不致死亡，身上常带着耶稣的死，使耶稣的生也显明在我们身上。所以保罗很认识耶稣是谁，当我们认识这个家谱的根，耶稣是谁的时候，这个家谱跟你我都有真的是致命的关系。所以这个家谱里面让我们看见这么多残缺的人，这么多名声不好的人，被唾弃的人，就是这个马太写马太福音就是一个奇迹。所以这个就是家谱今天要给我们看见的，家谱给我们带来的这个福音的信息啊，是一切这些世俗无形的这些隔墙啊都被拆毁了。所以今天神继续的拆毁我们的世俗上面的很多的隔墙，像这些世界有许多的隔墙啊，仇恨、战争、纷争啊，这些一道道的墙就把人性的那些丑恶、凶残、自私啊都表现得淋漓尽致。
当我们人跟人之间发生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们最有体会。所以啊，我们人跟人之间很多的重重的隔墙，但是最终这些隔墙带给人的是分裂。可是我们人很多时候，我们振臂高呼，我们要为正义而战呢。历史上啊，都是这样的，为真理而战的，来破坏神的这个计划。所以，我们真的是啊，让我们能够明白这个家谱，就给我们看见啊。我常常我看家谱的时候，我就想到神怎么对待我们这些罪人呢？在这个文革的时候哈，因为我父母在文革的时候就是一直爱批斗的，所以我特别有体会。文革说的就是这个，把这些罪人都踩在脚下啊，让他不得翻身，永远不得翻身。但是神让所有的罪，当我们愿意回到耶稣面前的时候，就被他救赎。所以人类当中的这些你死我活的厮杀，就真的是要让耶稣把这些的墙拆掉。然而主耶稣在这个家谱里面，他就把一道道人间的隔墙在基督里面都拆毁了，这个就是福音。所以以弗所书这里面讲到呢，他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冤仇，就是记在律法上的规条，为要将两下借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既在十字架上灭了冤仇，便借着十字架使两下归为一体，与神和好了。所以这就是一个家谱最惊奇的一个故事。在历史上哈，我记得有一个人叫尤斯丁，他就是一直看不见教会有什么可取之处啊，他一直不肯信耶稣的，他一直不肯接受。但是在一个最黑暗的时候，他看见福音仍然在继续，所以他看见人这么败坏，教会这么软弱，可是福音还在继续，所以他就归向了主。今天这个黑暗啊，这个世界这些的啊不可理喻的一些事情，就让我们看见神的福音是何等的宝贵，它才是我们人生的最终的这个盼望。家谱里面记载了47个人成为这个神救赎计划的一个分子一员，但记载耶稣家谱的呢，只是整个这个耶稣家谱的很小的一部分，只是一个开头，只是记载了耶稣肉身的这个先祖，并没有记载耶稣今天的后裔。耶稣今天的后裔是谁呢？就是我们，就是我们这些软弱的、败坏的罪人，我们不堪一击的神的教会，神的儿女，是每一个接受耶稣的人、接受福音的人，我们就延续这个家谱。所以基督徒这个名称啊，是一个非常神圣的名字。正如圣经所说，他来到自己的地方，自己的人倒不接待他，但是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所以对于一个基督徒来说，我们是神这个家谱里面的一员。主耶稣有一天再来的时候，他会拿着家谱来，那个时候神手中的这个家谱不再是马太福音中的家谱，而是记录着所有耶稣家中的成员的完整的家谱，就是启示录里面说的生命册。圣经说啊，凡名字被记在生命册的，都要来享受那个最美好的新天新地的那个永远的祝福，是一个永远的福音的祝福。所以这个家谱是关乎万民的，这个福音是关系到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民族、每一个教会、每一个家。所以这个家谱是马太福音引言当中最为生动的一个部分，是一份这个救赎历史的一个梗概的记录。它表达了耶稣基督降临是一个开始，一个新世界的一个再新的一个创造。
那在新的一年里面，我想我们应该从这里开始我们的生活，这是一个让我们能够再启程的一个2021年。所以家谱里面这些的人物都是神把它合起来为基督做见证的，这是一个教会的一个见证，一个普世教会的一个团体的见证。所以每一个时代虽然有很多的艰辛，但是耶稣永远都是荣耀的那个目标。如果我们的人生没有这个基督荣耀的这个光的一个引领，我们的人生啊就是虚空的，永远都不会有安息的，就是愁苦的。家谱当中啊，有外邦人就表明了神他的心意是什么呢？他愿人人得救，不愿意有一个人沉沦，这是神的心肠。家谱当中犯了这么大罪的大卫，还有这些的女人，我们都知道这个圣经里面让他们放在家谱里面不是偶然的。这里面要表达的信息就是耶稣他是从玛利亚这个女人生出来的，这是一个空前绝后的一个人类的颠覆人类认知的一个历史。哥罗西书这里面说呢，无论是天上地上能看见的不能看见的，或是有位的有主治的执政的掌权的，一概都是借着他造的，又是为他造的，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靠着他而建立，他也是教会全体之首，他是原始，是从死里复活的，他是这个可以在凡事上居首位，因为父喜欢叫一切丰盛的在他里面居住，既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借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这个家谱就在表达这样的一个信息，无论是什么样的人的拦阻，无论是什么样的事情，无论是怎么样的黑暗，无论是怎么样不幸，但是借着我们的信心归向基督的时候，他的荣耀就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来彰显出来。家谱里面所有的人物都指向耶稣基督，所以基督就是人生最终的那个意义。人活着就是为了彰显基督的荣美，神的儿女不怕失败，也不怕软弱跌倒，我们承认我们的罪来到主的面前，就如同家谱当中就看着那些百姓被迁至巴比伦他们不怕被掳，不怕犯罪，只怕不肯悔改。我们回转到主的面前，神的儿女就要从巴比伦到基督。所以这个家谱实在是一个让我很惊奇的一个故事，不仅仅看见了基督他的这样的心肠更让我们今天能够透过家谱让我们延续他的使命，延续这个家谱。所以家谱里面给我们看见的就是一个福音的信息，读懂了家谱啊，可以读懂全本的圣经里面救赎的这一个线索，就看见神的这样的一个计划。那也可以呢帮助我们怎么样的过我们的家庭生活，孩子教育，这一切面对的疫情，面对的这个世局的一个乱象，一个动荡，这个福音能够超越这一切。所以很多问题其实是不明白福音是什么才产生的。那圣经的知识呢，有些时候我们不能够只停留在我们的头脑里面，我们要知道福音它究竟在说什么。所以我这里呢总结了四点，就是福音是什么呢，可能容易记是什么呢。第一是神的恩典，神为什么救赎我们呢，没得解释，他爱我们，为什么要爱我们，我们值得他爱吗，没有，所以恩典就是我们不配的，这就是神的恩典。然后透过信心，然后我们知道我们信谁，然后我们要知道称义，所以这四点我们就知道因信称义就是这四点，就是这样的一个福音。这个福音就是帮助我们
来辨别这个真假福音，也能够辨别指导我们解释圣经，也能够帮助我们从启示录里面能够看见我们究竟我们要怎么样的面对我们的生活。这个世界其实是活在一个虚荣虚浮的世界里面，没有平安，也没有喜乐，也没有安息。但是神已经背负了我们这一切的重担，基督徒是被神洗净的人，我们这个身份啊，大过我们做什么，就是我们是谁，耶稣是谁，我们是他的儿女，我们这个身份被称义了，这个是我们安息的喜乐的一个根源。所以我们有着一个尊贵的神儿女的这样的一个身份，所以我们是什么比我们做什么更重要。昨天小组里面查启示录的时候，有一个弟兄说呢，他很关心他头上的要有神的印记，我们真的听到了这个是非常的开心，这个是最重要的事情。就像这个当年的门徒跟随耶稣传道的时候，当门徒哈欢欢喜喜的回来来报功，他们服侍非常成功跟耶稣说连鬼都服了我们了。耶稣说什么呢？耶稣说不要因为鬼服了你们就欢喜，你们要因为你们的名字记在天上而欢喜。所以我们的生活因为这个福音我们被称义了，我们的生命有一个渐进的过程，所以这个福音就要改变我们所有的一切。所以借着家谱让我们看见我们人的无能，人的罪，借着家谱我们要有一个眼光啊，就是让我们知道一切都在神的手中。那耶稣的名字叫以马内利，所以今天以马内利对我们来说他跟我们同在。那另一个，如果我们不归向他，以马内利就是一个审判。所以在我们读启示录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有神的荣耀，有神的审判。所以在家谱里面让我们看见耶稣他就是以马内利，他今天要让我们的教会，让我们每一个人能够明白耶稣他究竟要告诉我们什么。家谱里面有句话说了三遍，百姓被迁到巴比伦的时候，迁到巴比伦以后，从迁至巴比伦的时候，所以家谱里面就是三次的说到被掳。所以给我们看见耶稣要领我们回到神的同在，以马内利不能够再与神隔绝。从旧约到新约，人们期待的弥赛亚他的来到，恳求以马内利的降临。所以耶稣他就是以马内利，全地都在他的手中。所以我特别的盼望这个家谱今天能够来苏醒我们，让我们再一次的来思想马太福音的这一份的家谱，它是既高贵又卑微，最卑微的罪人竟然在最高贵的家谱当中，这是神一个最惊奇的一个故事的特征。所以我们要明白人生的故事就是一个福音的故事。我愿这个马太福音的这个家谱能够呼唤苏醒我们卑微的罪人，呼唤更多的这些流浪在外的人回到天父的家中。愿这一个至尊至高的家谱能够持续让我们的全教会的每一个人都在其中延续这个家谱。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感恩主啊，我们在你的面前，我们看见家谱，就看见我们需要在家谱里面有份。求主复兴我们今年2021年，我们从这里启程，让福音能够真的是以福音为中心，成为我们人生的祝福，带领我们这一年面对我们不能够预料的事情。我们仰望你，因为你是我们盼望的源头。谢谢主对我们的心说话，保守在线上的每一位听你话语的人能够遵你的话而生活。
听我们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门。